花东今年唯一的国际家具民床沙发原木装潢大展，即日起在花岗山的中正体育馆展出。那么除了展出了最具时尚流行的商品，主办单位也特别严选了最新的家具款式，以及各式的品牌好床琳琅满目。那么也欢迎大家一起到现场来抢便宜。疫情趋缓之际，今年的国际家具民床大展终于在十月份来到花莲。这次厂商带来了最时尚的欧式沙发、音波气血循环电动床，还有实用美观的儿童实木床组，要让民众在疫情之下能够为家换新装，也纾解身心压力。它这个是属于可以给宠物去抓的，耐抓耐磨的沙发，而且它好清洗。如果说被用圆珠笔或者麦克笔画到，都可以用湿布把它擦干净，所以很好整理。而且它可以当床，它上面的东西通通可以拿起来，哦，整个可以移开，可以你按照你的方式随便你来做，你要两个做斜的都可以。那把上面的东西移开，它就是一张单人加大的床。我们是可以客制化，你想要做再大再长，通通可以制作，而且很耐做。我们在坐的时候，像这种沙发，它虽然是活动的，但是你怎么靠它不会倒，而且这个扎实度非常好，很好的沙发。哎，那很随性，它是一张一套两个单人去把它组合，你也可以单独买一张。那我们故意把它一个茶几小便机摆在这边，你可以很随性，也可以在这边喝饮料，这活动的。它本身有按摩的功能，那这里面的话，我们还有远红外线加热的，所以说如果长辈有没有冬天，或者是我们早上早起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先感受这个我们讲音波气血循环的感觉，然后你可以躺在上面有没有有微微的加热，让你整个我们讲的身心灵的放松。哦，音波气。对，有里面的话，它本身有震动的功能。嗯。那我们就是老中医师讲的气血循环，气血好的话，我们手脚就不会冰冷。让你整个人就可以享受我们讲最释放压力的感受。带来就是全原木的一个儿童床组，双人床哦，那是100%台湾生产制造的。那我们的床垫可以改变成说，以后现在是两张双人床嘛，哈，上下铺在使用。那未来长大了需要有自己的空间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拆成两单分房来使用。优点来讲的话，因为很多床垫来讲，床组来讲的话，它是不是很容易可能小朋友画到啦，用到很都弄的是脏脏的啦，或者受伤了，你可能就没有办法再补救。可是原木的床，我们可以就是用久了之后，细沙子磨一磨，再处理过还是很新。那有床垫，有书桌，有书柜，有收纳柜。我们收纳柜来讲的话，是全部。连里面的底板、侧板通通是原木的，所以可以让孩子来收纳。你看这么长的一个收纳柜。除了最时尚流行的家具民床组，还有人体工学成长书桌椅、足浴健康养生机，还有养生健康食品等。配合疫情的经济压力，主办单位也寄出多样的优惠专案，让花莲乡亲有更实惠、更优质的选择。国际家具民床大展10月8号到10月11号，只有4天，在花岗山中正体育馆，欢迎民众把握机会前往参观欣赏。记者惠焕世报道。